SCP-3998 The Weaker Witch Lives 柳条女巫不死项目等级 Safe 特殊使用措施 SCP-3998 适用于安保存储所柜3998之一 SHO-3998 之一内 SHO-3998 之一将进行防火处理真空密封以免氧气进入 SCP-3998 与 SHO-3998 之一将在每日早上九点接受清理若任何低级人员发生自燃必须检查 SCP-3998 输用柜并进行必要修复替代为安全考虑 SCP-3998 必须住有低级人员特别是被控一级谋杀和家庭虐待者若员工被 SCP-3998 锁定为目标将对其进行调查并相应处理描述 SCP-3998 是一具死于17世纪后期的人类尸体 SCP-3998 缺失腿部全身覆盖四级烧伤在其死后某一个时间点 SCP-3998 的尸体被收集装饰成稻草人用柳条、钉子和绳索固定除了严重烧伤外 SCP-3998 身体多处遭受过钝器打击创伤未知 SCP-3998 死于何人参见检查3998之六项目的骨骼持续流出一种可燃液体主要由乙醇和人类脂肪构成每晚11点到早上4点间 SCP-3998 会发生自燃并被火焰包裹然而虽然极度易燃 SCP-3998 并未受到任何结构损伤在 SCP-3998 着火期间若未加以妥善收容距离其最近且某个满足特定标准的人员将发生自燃 SCP-3998 已曾经杀害自卫或意外杀人者不适用或虐待恋爱伴侣的人为目标若 SCP-3998 自身无法燃烧便无法引燃其目标这些对象只会出现短暂温和的胸口疼痛或是脑后疼痛目标对象在燃烧后其胃中会出现大量沸腾乙醇乙醇的注入一般会造成呕吐造成更大的体内烧伤即使从初期烧伤中存活对象也常因此受到永久性的神经及器官损伤最终目标的身体脂肪特别是躯干胃部的脂肪将开始溶解此过程极其快速即使胃对象在死于四级烧伤前进行灭活一般也会因此造成严重内部损伤若任由其烧灼溶解脂肪和乙醇会造成对象胃部剧烈爆炸一般会令对象被炸成两半除非 SCP-3998 本身被熄灭受 SCP-3998 影响者无法被熄灭前言3998-0下面是与 SCP-3998 相关的部分文件及资料以及在 SCP-3998 原发现地点找到的相关信件及文献这些文件只可由持有3998专门权限的人员现任塞三四管理员及欧人员查阅预置3998-1前言下面是来自同时代塞勒姆地区预置中的摘录似乎与 SCP-3998 相关文件证据表明 SCP-3998 与17世纪的一名塞勒姆居民 Candice Hayes 存在关联大部分内容在 SCP-3998 发现地附近历史建筑的地下室及阁楼中被发现我们参加了 Aiden Hayes 和 Candice 的婚礼 Candice 看起来格外心神错乱这位女士的父亲经历了重重麻烦终于见到她出嫁如果她不高兴就太丢人了尤其对方还是 Aiden Hess 这样有名望的绅士 Candice 不一样了她以前都把头发系着但现在就放任流长我经常看到她有伤痕她找尽一切理由单独出行好让她能去树林里今天有情况让我好奇起来 Margaret 说 Candice 最近一直逃避女人的职责我听说她可能是个坏妻子让 Aiden 很愤怒现在那些伤痕说得通了我在外面洗衣服时听到 Candice 对她丈夫大吼大叫我就问这位女士出了什么问题但她居然骂我说我少管闲事对女主人如此不敬蔑视固然反常但也不出我所料我有点想告诉其他女人们这些事我最近听说 Candice 有些麻烦事情自从她和 Aiden 结了婚她又经常往外游荡还有我听留言说她的兴趣不在男人上恶魔肯定把他附身了也许 Aiden 知道该对这种贱人做什么我明天就给他说去
采访39982之二。前言：下列采访在1693年7月8日进行，由威廉·斯达顿法官及塞勒姆警员进行，对采访原文进行了编辑，以便于阅读。面对逮捕令时，你立刻逃跑了，你还拒绝说话，直到被上烙。你丈夫的证词让你具有嫌疑，你要说些什么为自己辩护？我无话可说，我不会抵赖，指控是真的。所以你承认自己是女巫，你同一个邪灵有染？是的，但她心里不邪恶。以上帝之名，是什么让你堕落至此，施展这些可憎技艺？他们不可憎，他们对任何人都有用，上帝或撒旦，任何人或者没有人，他们只是一种工具。你没有回答问题。还不明显吗？我没有求着去结婚，却在父亲的教堂里被扔给了一个混账，他不尊重我，我只是他的财产。就像莉莉丝曾做的，这就是女人的地位，你要做的仅仅是当好妻子。闭嘴，我怎么给一个恶心的男人当好妻子？我只在乎 Clovis， 如果不是对他，我还不如去死。我的遗愿是让那混账跪下，享受和我一样的待遇。 Clovis， 这就是你祈求的那个邪魔吗？他让你着魔了。女主人是让我着魔了，但不是以你们可以想象的方式。那无所谓，你已经认罪，你这般无耻的女巫就将在刑架上烧死，我们会等着看你那 Clovis 要怎么在地狱招待你。以我们的君主、国王与王后之名，愿上帝宽恕你的灵魂。那就这样吧。文件39983，致本村百姓，处刑女巫，1693年7月10日举行。Aiden Hayes 已经抓住了他的妻子 Candace， 他与魔鬼和他的堕天使有染，邪恶的女巫已被判罪，并将处以火刑。若你们有空，请来镇中心，我们需要一人志愿站在我们的妇孺前，面对这撒旦的淫妇。Hayes 这位忠实敬神的男子，女巫的受害人，已经请求亲自点火了。信件39984。亲爱的 Candace， 如果你读到这个，那代表已经出事了。你肯定愤怒、迷惑，可能还沮丧着。你从小将灵魂出售于我，我们一起相伴。既然你已死去，这就是说你的灵魂将属于我了。但我不想要他，我要的是你。很抱歉我们被发现了，很抱歉这些年对你做的事，我还在这里等着你，即便我并不在你身边。所以我将你带了回来，他们把你拖去火堆，但我只需要骨头也让你复原。我必须移去你的血肉，也没能救下你的腿，他们伤得太重了，我只能就地取材。我从田里收割，把你的骨头用柳条捆好，你必须找到一个替代物。说到这，我想告诉你些你肯定想知道的事情。你的丈夫把架子上摆满了琴酒，虽然你是可燃的，但这次火只会助你更强。你有力量让他体验到比你更坏的体验，让他求着能下地狱去吧。你不会再受伤了，我爱你，再会。备注：该信件被发现于房屋地下室的一个枕头下方，信件原被密封，未曾打开。文件39985。前言：下列文件摘录自都市传说网站，内容关于一个被称作柳条女巫的尸体。考虑到相关证据，推测是指 Candace Hayes。 柳条女巫：曾经有位年轻的女人被迫嫁给了一个男人，她讨厌这个男人，但只能听从父亲的意愿，在他的教会生育后代。一个邪灵见到了，便趁他在林间聚会时找到了他。妖女握住他的手，告诉他：我能帮你过上你真正想要的生活，你只需要把这个扔掉做交换。你要拿走我的灵魂？女人问道。是的，女魔回答。我会富有吗？女人问。你将拥有金钱不可企及的力量，邪灵如此说道。那我会得到真爱吗？女人又问。邪灵顿了顿，这我不知道。女人揣度了一下这个提议，又问了一个问题：你要用我的灵魂做什么呢？女魔很惊异，但还是沉着以对。她说：
它会被吃掉，不多不少。女人接受了，随后的十年每天与邪灵见面，日渐亲近。她为邪灵带来美果和首饰，而她则为她带来建议和陪伴。她回答她的问题，教她自己的魔法。女人变成了女巫，用她的力量折磨自己的丈夫，回敬她对自己的折磨。一天，她的丈夫跟踪了她，发现她竟然摇着恶魔的尾巴。她安静地回到镇上，召集了一群暴徒。他们把她绑到了木桩上，打断了她的腿，把她像稻草人一样挂起来烧死了。他们把她的尸骸扔进深山，但恶魔找到了她，把她的灵魂归还。他用芦苇捆绑她的骨头，用她灵魂的火焰为她续命，但火焰将她吞没。她想要她的前夫与自己一同燃烧。午夜时分，她用前夫的琴酒浇在自己的身上，把自己再次点燃。她把丈夫从床上拖了下来，跳到了她身上。她烧烂了她的脸，用手指把她的眼球活活抠出。她同她一起烧灼，直至男人的肉融到了地上。整个塞勒姆都能闻到这个气味。她要抓起男人的腿，扯啊扯啊，直到他们被扯下来。这样她就能用他们继续走路了。最后就一个人从燃烧的房子里走出，当然是她。男人的尸体再未被找到。有人说，那位丈夫突然地拖着他的残躯爬行，寻找丢失的双腿。又有人说，那女巫把他的尸体带去了别处，好继续折磨他。但更多的人说，他是去了女巫自己创造的地狱，一遍又一遍地燃烧着，把那些和他一样的人带走，永远制裁他们。至于女巫她自己，只有一件事是肯定的，柳条女巫还活着。检验39986，前言：对 SCP-3998 的更多检验发现，其在骨骼结构位置上存在不一致，表明此尸体并非原本认为的 Candice Hayes。 下面是对此发现的医学报告：马萨诸塞州塞勒姆塞34的调查报告。死者未知， SCP-3998， 种族白人，性别男，年龄32，家庭住址马萨诸塞，职业未知，死亡类型暴力，被发现死亡，可疑异常或非自然。调查机构 SCPF 塞34 K 部门。尸体描述：裸体，眼未知，发色黑，胡须黑，鬓须黑，体重5公斤，身高0.9公尺，身体温度30°C。日期时间：伤口与伤痕。SCP-3998 的头骨和肋骨有严重损伤，推测遭钝器多次击打。其躯干、手臂、头骨有四级烧伤，眼眶附近有损伤，双腿似乎在死后被截肢，下落不明。可能的死因：四级烧伤或颅骨损伤。死亡类型：谋杀。附录39982。在 SCP-3998 被收容后，马萨诸塞州谋杀案件每日发现量显著增多，从 0.32 增加到 0.48， 一大部分的案件为纵火谋杀，死者均为已知的暴力犯罪实施者。死者似乎被大范围的四级烧伤包围，从胸口到骨盆内脏被挖出。关于这些谋杀的资讯无法被压制，尸体均是在公共场所被发现，并被归于柳条女巫。公众已被引导为相信这些杀人案是某连环杀手在以柳条女巫的都市传说为灵感，待将责任人员抓获收容后分级为 Euclid。 以上就是 SCP-3998。 简单的说， SCP-3998 是一具被烧死且没有双脚的人类尸体，被装饰成稻草人。每晚11点到早上4点间， SCP-3998 会自燃，并且周围一个曾杀害或虐待恋爱伴侣的人也会开始燃烧，最后爆炸。而 SCP-3998 的起源与 Candice Hayes 有关。 Candice 在父亲的强迫下嫁给了他讨厌的男人 Aiden， 这个男人不尊重他，甚至会对他暴力相向。有天他遇到了名为 Clovis 的女恶魔，与恶魔签订了契约，在恶魔的教导下成为了女巫。
并且与恶魔发展出类似爱情的关系。之后，她与恶魔的关系被丈夫发现，导致她被处于火刑。死后，恶魔收集了 Candice 的骨头，将其复活。复活后的 Candice 获得强大的力量，她将 Aiden 烧死，并将她的双腿扯下，代替她失去的双腿。我觉得这篇文档最有趣的一点是，在还没看到最后前，会以为 SCP-3998 就是 Candice， 是柳条女巫。但从尸检报告才知道 ，SCP-3998 应该是她的丈夫 Aiden， 即便死后也依然一次次的燃烧着，而真正的柳条女巫仍然在外，继续制裁着那些和她丈夫一样虐待伴侣的人。这支影片就到这边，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记得帮我个喜欢；不喜欢的话，就按不喜欢吧。希望我做什么 SCP 或主题，可以留言告诉我。就这样，拜拜。